全动法现在是这样，这个程序是国防部提出预告要修法，然后他还没有送行政院，可是他预告修法那个法条就要贴出来嘛，那台湾就炸锅了。台湾当兵是要18岁以上，所以你刚刚讲的那个作战部队未来要当一年义务役，那个都是18岁以上的啊。那16岁到18岁是要干嘛呢？他是动员啊，就是说未来如果发生了战争，人力不够的时候，那必须要征调这些16到18岁的高中生啊，从事一些协助工作啦，比如说到兵工厂上班啊。兵工厂你不要就立刻想到枪械工厂啊，也有联勤做那个军服的啦，你知道吧？后勤补给。哎，对对对，后勤补给的那些工厂需要人手嘛，搞不好还会有一些地方需要这些人去除草啦，做一些房屋修缮啦。你知道军人做事情就是这样嘛，他先要把那个动员体系的名册要建立起来。这件事为什么会曝光呢？因为各县市的教育局收到公文，收到公文要求要列名册。那因为如果这个法通过，台湾的程序是这样，立法院通过，然后只要总统一颁布，那立刻就生效了。那生效就意味着明年的高中生就要开始列入名册嘛。可是他们暂时没事啦，是暂时的时候才会有事啊。可是呢，他这里面这个法分成两个阶段，一个叫做动员实施期啊，就真的开战啊。那第二个叫动员准备期啦。那现在最大的争议点就是动员准备期啦。你如果要准备，那请问什么时候开始？是啊，那准备我还没有真的去兵工厂嘛，是不是就是要调训啊？比如说我暑假就要去两三天了，就是开始会有一些准备的酝酿。那很多家长跟老师就说，你这个不是扰民吗？各种抱怨就出来了。